下面为大家带来一首诗朗诵，病毒在哪里？老子不怕，老子不怕，老子就是不怕，我的妈，你的妈，他的妈，我还能反了反了啊？我是新冠老官，到你妈跟老子滚蛋，我是病老八斗，我还能绝不低头。脸上随着放光，身体随着发塌，老子不怕。骑萝卜骑烟柴和稀饭，老子不怕。关了屋里大房小房客厅卫生间，老子不怕。警告警告搞我死啊，你莫让老子捉到你，泼死你，呼死你，垮死你。援州的医护人员要回去啥？武汉的医护人员要休息哈啥？俺们都要上班上学啥？你的妈警告，又歪出来跟老子单挑，砍头不过万大个疤，卡死你个狗的！武汉人不是好惹的，你把踩到老虎尾巴了。武汉人精神，武汉男人搞死你，武汉的嫂子卡死你，武汉必胜。